要不你们结过婚的还是往外说说吧，怎么晚上睡觉还有拖拉机交响乐听啊？嘴严难道是因为睡眠不好已经没力气说话了吗？就这个呼噜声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在野外扎营，传来野兽的低吼。天啊，昨晚这东西，长得可擦的东西。以人类的构造，究竟怎么发出这种声音的？难道在嗓子眼里开了家摩托车维修厂？最生气的是，你终于忍受不了了，把他弄醒了，跟他说：“你能不能别打呼噜了？邻居都以为咱家开火车了。”然后他说：“我没睡着。”不行，还是想想招吧，也不能一直生活在这么个龙吟虎啸的环境里啊！而且长期一个睡眠不足，一个呼吸不畅，两口子的健康都是问题啊！